帮你关个门啊。你干嘛？我只想把你扶起来。我也是啊，我也想把你扶起来。不是我，我因为里边有点黑，所以我头有点晕，现在还有点晕。你不会是以为我要亲你吧？谁会想这种想法？你，真的是，谁会？不是，明明是你自己，哎呀，明明是你自己在想。你真的，人家前脚刚走，后面进来了，怎么办呢？自己想完你还挂到我身上，你真……我说过，从现在开始，只要我想你，想抱你，想吻你，我都再也不会压抑我自己了。